Hello，大家好。前面有一期视频讲过上海20世纪初的女子贵族学校，那这一期视频呢，带大家看一下上海20世纪初的上流社会聚集地，也可以说是富人区。这里是上海市中心唯一一个以成片花园洋房保留下来的项目，坐拥51栋各色各样的花园洋房。这么看来，不就是现在的高端别墅区吗？这里最早可以追溯到1920年，51栋花园洋房陆续建成，吸引了大批当时的军政要员、企业家、专业人士、知名艺术家的迁入，使该地区成为了不折不扣的当时的上流社会聚集地。说到这儿，相信很多人应该也已经看出来了，这里就是位于复兴中路上的思南公馆。思南公馆目前分为4个功能区，包括酒店、商业、企业办公，还有公寓。公寓肯定是封闭式管理，不能参观的，但是商业包括其他可参观的部分太过于商业化。随处可见的广告牌已经让这里的百年历史建筑失去了相当一部分的美感。也许这只是我个人的感受，当然了，存在即合理。我们下个视频见，拜拜。